他诚心不想帮忙。他诚心不想帮忙。他是团队的重要成员。他是团队的重要成员。他对大家表示诚挚的感谢。他对大家表示诚挚的感谢。这个活动由我们公司承办。这个活动由我们公司承办。他承包了这项工程。他承包了这项工程。他愿意承担所有责任。他愿意承担所有责任。我们必须履行承诺。我们必须履行承诺。我们参观了一座古老的城堡。我们参观了一座古老的城堡。请帮我盛一碗饭。请帮我盛一碗饭。这个地区盛产葡萄。这个地区盛产葡萄。他以盛情款待客人。他以盛情款待客人。这种风格在年轻人中很盛行。这种风格在年轻人中很盛行。他乘飞机去北京。他乘飞机去北京。他无法承受如此大的压力。他无法承受如此大的压力。他澄清了这件事的事实。他澄清了这件事的事实。我喜欢喝橙汁。我喜欢喝橙汁。请帮我称一下这些水果。请帮我称一下这些水果。他的反应很迟缓。他的反应很迟缓。他迟疑了一下才回答问题。他迟疑了一下才回答问题。会议持续了三个小时。会议持续了三个小时。